接下来就要谈化合物，就要讲化合物的形成。化合物就是化合来的。那什么叫做化合啊？就是有两种或两种以上。哦，重点呢，要化合必须要是两种或两种以上。A 跟 A 放在一起叫化合，不叫。要 A 跟 B 放在一起才叫做化合。两个。两种或两种以上的元素按照一定的组成结合成新物质，那么这个动作叫做化合，产生出来的东东叫做化合物。啊，比如说氢跟氧会化合成水，镁跟氧会化合成氧化镁，两种或两种以上的元素按照一定的组成结合成新物质，这个动作叫做化合，产生的东西叫做化合物。而什么叫做一定的组成？刚才跟你说元素是用原子形态存在，对不对？就这个原子的种类、数目、排列方式是固定的，相同的种类、相同的数目、相同的排列方式，就是相同的化合物。三个里面只要有一个不一样，就是不一样的化合物，就是不一样的化合物。OK， 叫做化合。那么化合是由比如说 A 元素跟 B 元素化合产生 C， 通常这个 C 的性质会跟 A 跟 B 是不同的。比如氢有可燃性，教过；氧有助燃性，也教过。氢跟氧化合成水，水。不可燃也不助燃，跟成分元素的性质不同。氯化钠，钠会跟水剧烈作用，我后面会教。钠会跟水作用，我后面会教。氯气有毒，我后面会带一下氯有毒。可是氯化就是我们吃的盐巴，丢到水里面会冒泡吗？不会。会剧烈反应吗？不会。盐巴吃下去就毒死你吗？也不会，所以没有毒，所以就性质通通都不相同，不相同，所以叫做化合物跟组成元素的性质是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地比定律，化合物会遵守地比定律，因为化合物的组成要有一定的组成，就有一定的种类、一定的数目跟一定的排列方式。我就是两个氢加一个氧，所以氢跟氧的比例会怎么样？固定。所以我们说成分元素间质量比为定值，就是说就两个氢比一个氧 ，OK， 啊，就是一个碳比两个氧，固定，所以会比氧。所以二氧化碳中碳比氧的一定就是3:8，水当中氢比氧一定是1:8，水一定是1:8，这叫做地比定律。我的质量比是一个定值 ，OK。另外一个现在不教了，但是我还是要提一下，叫做贝比定律，叫做两个元素构成两种以上的化合物，比如说碳跟氧可以变成一氧化碳跟二氧化碳，所以两个元素碳跟氧构成两种以上化合物，一氧化碳跟二氧化碳。那么其中的固定，比如说碳固定，另外一个，比如说是氧，就会成一个简单整数比，这样叫做贝比定律。所以我们说，碳跟氧形成一氧化碳跟二氧化碳的时候，如果有一样多的碳，碳固定，氧的质量比是1:2。那如果是氧固定，氧一样多，氧固定，碳就是2:1，叫做贝比定律。以前考试都是考问你说下列何者可以解释贝比定律，那就很容易记住，贝加贝两贝，那就是两个元素构成两种以上化合物，不可以只有一种元素，那没有东西嘛，不会是化合物嘛。OK， 是三个，不可以三个，比如说硫酸 H2SO4。亚硫酸 H2SO3， 这可不可以解释？不行，不能不行。还有三个元素，有氢、有硫、有氧，不行，只能几个？两个，只能两个。所以要找只有两个的，两个的，
要两个元素，要有两种以上化合物的 ，OK， 这样才能够解释所谓的倍比定律 ，OK。虽然现在不太教倍比的，可是我还是跟你讲一下，因为我们有些东西又会用到它，就是跟你解释一下化合物是什么意思，了解化合物历史，了解化合物的性质跟成分元素的性质不一样，知道一下定比定律，这很重要，还有知道一下倍比定律。跟各位做一些简单的介绍。